荣哥穿红衣服的六个女孩，杨蓉美艳不可方物，苏晴莞尔一笑好美。Number 六，恶意长公主，李易轩饰演刘弗陵的姐姐。恶意长公主，长公主风姿绰约，时常穿一袭大红色长袍，头戴流金弯月发饰，金与红色交织，别具一格。Number 五，红衣王浩然饰演刘贺，那贴心侍女红衣。他落落大方，人如其名，喜爱穿红色的秀服，而刘贺也最爱红色，还会给红衣买红色的胭脂。Number 四，云哥 Angel Baby 饰演女一号云哥。云哥来自大漠，但穿上汉庭服饰颇有姿色，尤其是当他穿上大红喜服的时候，分外妖娆。Number 三，许平君，苏青扮演刘病已的发妻许平君。许平君来自民间，性格豁达，既有女中豪杰的气度，又有贤妻良母的温暖。他扮成新娘子的时候，对着刘病以莞尔一笑的模样，美好了岁月。Number 二，上官皇后毛晓彤扮演刘弗陵名义上的发妻上官小妹。上官小妹为了帮助刘弗陵促使云哥离开，而与他行了圆房婚礼。她一身红装，却只为他人做嫁衣，这个女孩十分的让人心疼呢。Number 一，霍成君，杨蓉扮演反派人物霍成君。他不仅多才多艺，倾国倾城，而且举手投足间颇具皇后的仪态。算命大师说他有凤凰命格，果不其然，他是后宫最美的一枝花。